有请主持人赵川。谢谢谢谢现场热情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本栏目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易贝诗冠名播出，要保湿易贝诗，易贝诗弹润保湿水。如果你想参与到我们的栏目中，可以通过易贝诗的官方微信或者到易贝诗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取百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优惠券领不停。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爱情保卫战的官微即可网上报名，了解更多的情感故事，并且与我们的情感专家在线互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现在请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APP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观看本期的节目内容。今天我们请到的老师是来自百合网婚恋研究院的周晓鹏周院长，欢迎周老师。华谊嘉信的副总裁曲北曲老师，欢迎曲老师。爱情导师涂磊涂老师，欢迎涂老师。接下来就来了解一下今天的第一对嘉宾的一些基本情况吧，各位请看。我俩是散婚，认识不到一年后就结婚了，现在已经有了一个四个月的小宝宝，他父母亲一直看我不上，让我觉得挺苦恼的。他结了婚以后整天好吃懒做不务正业，我父母能给他好脸色吗？他觉得我父母对他不好了，那他就能拿这个当借口跟外面那些不三不四的女人搞暧昧吗？我在他们家里待着实在是太压抑了，我承认过我做出过一些事，但我还是很爱他，我希望他能再给我一次机会。他再怎么解释也没用，我不是没有给过他机会，他一再的触碰我的底线，我都不知道该怎么相信他了，我已经看清他这个人了。小鹏老师和曲总是拿着他们的结婚证的对吧，把那个结婚的日期跟大家说一下吧。他们是在2015年1月30日的时候领的结婚证，也就一年吧，刚一年也有宝宝了。我今天早上是跟他们一起从大门口进来的，然后小孩抱在那个男生的怀里，动都没动一下，挺可爱的。四个月啊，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一对请出来吧，来，掌声有请。男嘉宾小刘24岁，来自湖南，是一名销售。女嘉宾小罗25岁，同样来自湖南，现在待业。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两位认识到结婚多久？认识到结婚的话，就8个月。在哪儿认识的？我们在酒吧里面认识的，当时他是在酒吧里面做销售，然后有一次朋友聚会，我过去了，然后他那时候跟我朋友也认识，你说我们两个吧，我看着他说挺对眼的，然后就找朋友要了他的联系方式，就这样我们就开始联系了，联系了一段时间之后感觉都挺好的，然后我们就恋爱了，恋爱半年之后吧，就发现怀孕了，我们俩就商量着说想要结婚。因为怀孕所以结婚是这意思吗？还是说感情确实也还不错？但是我们真的那时候感情真的挺好的。好的，男生后来就做了上门女婿对吧？对。为什么是个上门女婿呢？那是可能因为我年纪小吧，家里面也比较困难，也是因为我不懂事，然后我们就怀上了宝宝。他家里就觉得我家里条件比较差啊，又买不起房，然后就让我做他们家的上门女婿。人家没问你要彩礼吧？我们家要彩礼，他们家能拿出来吗？他们家那么抠门啊。你在人家家做上门女婿住得自在吗？挺憋屈的。憋屈？我觉得他挺自在的，他每天在家什么事都不做，回去就往那里一躺然后拉着手机就在那里跟这个那个的一直不停的聊，我也不知道他到底都在干什么，钱也没见到他的钱，事也不做一点。直到后来他真的是，我妈因为一点小事说他，他就直接对着我妈破口大骂。你说我一个男人难道没一点尊严吗？你有尊严，那你能对我们家父母破口大骂吗？他还是你长辈好不好，他不就说你两句吗？你说我在你家里没做事，难道你们家里每次吃完饭那个碗筷不是我来洗吗？洗个碗又怎么了？我下班回来大半夜的，洗碗池里面一大堆的碗筷，每一次都是等着我来洗。那我妈每天在家伺候你，她不累？你为什么只想你自己的感受？你说有她这么做女婿的吗？她在我们家白吃白住呢。别用这个词啊，一家人嘛。那既然我们已经结婚了，你妈为什么一直把我当外人看呢？
我洗完澡，我的衣服放在洗衣机里面，他把我的衣服单独拿出来让我自己去洗。你一个大老爷们洗件衣服又怎么了？你每天在那好吃懒做的。这没什么，自己买个洗衣机嘛，自己洗嘛。后来男生又在女方家长的要求下换了职业，对吧？对。做什么了？跟大家说，做了个微商，做了微商。他还好意思说他做微商，他就每天守在电脑前面，然后我也没见他赚什么钱。我跟他一起吃饭的时候，你说做微商就做微商吧，人家给他打电话，他就一直按掉调静音不接，好像生怕我知道什么事了。我又不知道他在隐瞒我什么，然后我一再的要求他接，他接了之后他说只是一个普通的女同事。我说女同事你有必要这么遮遮掩掩的吗？然后后来他说是追他的女同事，我说追你的女同事啊，你小伙还挺俏嘛。就从那里开始我才对他起了疑心。我说我之前都那么相信你，我顶着家里那么大的压力跟你在一起，你是这么回报我的吗？我现在宝宝还才4个月，我每天在家给你带孩子，你一再的被我发现你在 QQ 上跟那些女人搞暧昧，我怎么忍？我那个不是给你人家聊着好玩吗？你跟人家聊着好玩，我待在你家里面我多憋屈你知道吗？我心里面我有多难受，你们家里面把我当人看吗？我家里怎么就不把你当人看呢？就因为一点小事就说我出轨，还跑到我家里面去了，让那些街坊邻居看着，你让我家里面往哪里放？我真的觉得你好搞笑，在你眼里你觉得出轨这事是小事是吗？咱们先界定一下啊，你们指的出轨，他说的小事儿，你说的出轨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儿？他在网上聊暧昧，中间还有一个是他前女友，他跟前女友说他跟我在一起都是被我们家父母给逼的，他说他想回到前女友身边。你说那个时候我怀着宝宝呢，我都8个多月了，看见你那聊天记录的时候我都觉得我无地自容了，好不好？真的心在流血呀。然后就说了他说的那一幕，你们家人就去他们家了是吧？这个事儿最后怎么平息下来的呀？他家人让我当他的面，然后所有的邻居啊，我父母亲的面，让我给他跪下求他原谅。还有邻居啊？对。你当时说了些什么呀？我就说其实我跟他们之间我也没什么，我就是跟他们聊一下，我就待在你们家里面我太憋屈了，我就是以这种方式我来减压自己，心里面实在太压抑了。他当时说的那么诚恳，然后我就那么原谅他了。就当时他是希望你们能原谅他是吧？对。我觉得我现在想想啊，是不是我父母因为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让他下不来台，所以他迫不得已才这么说然后求我原谅的。这件事情不就过去了吗？那个时候是孩子在你在我肚子里还只有8个多月 对吧？现在还不都4个多月了吗？对。这半年又过去了，今天为什么来跟老师们说？就他嘛，就在我生完宝宝那几天他还跟人上网搞暧昧，他还出去跟人见面呢。你这是怎么知道的姑娘？因为我之前不是就已经怀疑他了吗？然后我就有心去看了一下他的电脑，就发现了那些聊天记录。是吗？对。理由还是在他们家压力很大，我就觉得心里面太压抑了。那你搬出去住啊？我在家带宝宝，我那时候你老婆在坐月子呢，我压抑吗？你就不怕我得产后抑郁症吗？我们家宝宝那么可爱，你就整天在外面跟人搞暧昧，你回家你也不想着帮我看一下宝宝，你也不想着帮我做一点事儿。宝宝的尿片我洗的吧，宝宝洗澡我洗的吧，照顾我也是我们家人干的吧，你干什么了？你怎么就那么狠心呢？你后来是跟网友见面了吗？先生，那你怎么想的对这段婚姻？可能是我年纪还小吧，不是很懂事。你还想要吗？喜欢跟人家聊一聊啊。就这个婚姻你还想要吗？想。姑娘你是怎么想的呢？我现在我真的不知道，因为我之前已经相信过他并且原谅过他了，你看他现在又这么对我。主持人，他家人宝宝出生的时候
他就非得让我家的让我们的宝宝非得跟他家姓。你说你当时娶我的时候没花一分钱，你白捡了个媳妇，现在我给你生了个大胖小子，你非得说跟着你们家姓，宝宝为什么就不能跟着我们家姓？后来我们家不是也妥协了吗？说让他们家拉8万块钱彩礼，就说宝宝跟他们家姓。拿了吗？没有，他们就拿3万块钱。嗯，你说哪有这么抠门的？你爱这个女人吗？你告诉我。爱。现在还爱吗？爱。你现在还爱，为什么还在外面跟其他的女人那样呢？我只是我不懂事。你知道自己不懂事，但是控制不住是吗？对。你说你心里面是不是其实还挺觉得自己挺亏得慌的，是吧？那当然，本来就亏嘛。嗯，那为什么那个时候就一定要结呢？因为当时我觉得我们两个真那个时候的感情很稳定的。没想到他住进家了之后，成了上门女婿之后，这有这么大的变化，是吧？对。女生现在对这段婚姻还想要吗？我不知道，他没有一点改变，我真的不知道。嗯，我不知道我要怎么做。这一会儿你问老师们好吗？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一个男人在老婆怀孕期间还在 QQ 上面跟其他女人不停的暧昧，我心里面真的很愤怒。你需要那么多地方去倾诉吗？现在在全国各地有很多网络上的专业心理咨询师是不收费的，如果真的有问题的话，有压力的话，专业的人士才可以帮助到你，而非专业的人士只能帮你去聊一些私密的暧昧的话题。所以你真的想求助，去求助专业的人，这是第一。第二，我能够感受到你在他们家里边的压力，但是心里有压力不是去责骂他的母亲，那你心里边也没有真的尊重人家。所以你今天回去以后，你需要做一件事情，先去跟你的老丈母娘跟她道个歉，即使她对你说了很多不好听的话，说了很多有辱你男人形象的话，但至少她对得起你，因为她收留了你们两个在她的家里边住，她至少对你的孩子来讲尽到了做姥姥的责任，所以你该回去跟她说一声谢谢。第二，你那个 QQ 就算了吧，你跟别人聊不出什么来的，他们帮不了你，好好的跟你过去那些曾经在你认为的感情最低落的时候，人生最低谷的时候帮助过你的女性，跟他们说一声谢谢，谢谢完了以后还是好好照顾你的儿子和你的老婆，那是你最应该得到的。所以我真的希望你们两个好好过下去。嗯，好，谢谢，谢谢小鹏老师啊。别人是看不起你，你感觉在人家家里就像一个长工一样，对不对？那么晚回来了，我还要起来去洗碗，我的衣服没有人去管，我要自己去做，是不尊重。但是所有别人对你的尊重都是自己争来的，你先自己丢了自尊，如何能让别人尊重你？先让自己成为一个男人，如果够爱他的话，尊重他的长辈；如果够爱他的话，别再跟任何人暧昧。因为你要成为一个男人，你有3个角色压在自己肩上，你不容易。你要真是把爱心放在自己的孩子身上去努力工作，你哪有那闲工夫暧昧啊？至于这个女孩呢，为什么把自己打造成一个怨妇呢？她如果赖在你家里，你都应该一脚给踢出去，去自己找份饭吃，自己去租房做给我及我的家人看，你像一个男人。你们俩先都各自做好第一个重要的角色，你是母亲，她是父亲。至于你是不是妻子，他是不是你丈夫，你们俩磨合着看好吗？就这样。好，谢谢，谢谢曲总。你有一句话道出了你们之间感情的实质，你说你白捡了个媳妇儿。是，是我说。你说的很对啊，可不就是白捡的吗？捡回来的东西不就这样吗？捡来的东西还能有多有价值啊？人们往往对于不期而至从天而降的喜运，除了喜出望外之外，他不会珍惜。没有任何期待感的角色不会想去负责任。如果一个人期待结婚，期待好多年，最后结了，他会好好珍惜。如果一个人期待，不然你就出去住，
你自己有本事你就自己养老婆养孩子，就不要赖在这个家里。但事实上你口口声声说这个家庭对你这样不公，对你那样不尊重，你不还住在这个家里？有本事你出去。孩子四个月了是吧？对，四个多月。就在长沙租一套房子不贵，自己出来住。只有自己出来住了之后才知道自己为自己当初的任何行为买单负责任本身是有多么的难。只有这种难才能化解你们最开始的不期待，才能够知道做父母不容易。这个男生其实还没有坏到根上，他如果要是真犯浑，他在外面搞七搞八也不跪下来向你所谓的认错，那个时候你可能更难受。他呢还算是可以调教，就看你有没有智慧。就这样，想清楚。是你老公吗？是。是你儿子的爹吗？是。是你老婆吗？是。是你儿子的妈吗？是。你们愿意为了你们的孩子共同付出吗？你们就好好付出。时间留给你们自己吧。黄金六十秒。现实生活里面还想跟这个人过，过去的事儿就别揪着了。请开门。药保师伊贝师，伊贝师谈论保湿水，提醒您，精彩节目稍后继续。提醒您，精彩节目马上回来。请开门。姐还给你们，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来，有请。回头看看吧，多可爱啊，你们也来一下多好啊。乐了，还要二宝吗？要。你先把大宝带好吧，别再要了。哎呀，接下来我们就以祝福的眼光来看看他们这一段比较庄严的宣誓吧。来，各位请看。老婆，我之前做过的事请你原谅，我也不再也不会在网上给那些女的聊了，然后一定会对咱爸咱妈很好，加倍的好，请求你原谅我。我也知道我自己的做错的地方了，我也会听老师的话，对你加倍的尊重，加倍的信任。我希望我们两个人能够在一起一辈子。我爱你，老婆。请亮灯啊！两位请回吧。哎，好好珍惜啊！希望他们能好，希望他们能够有所领悟。年轻摔摔跟头也好，爬起来不就得了吗？所以得谢谢三位老师对他们的提点。下面这一对，我们先通过一个小片来了解一下他们。来，我觉得我们两个的问题完全不是异地恋的问题，你太自私了，你付出的太少了，没有作为一个男人的担当。我经过了反思，意识到自己的很多问题上面做得非常的不好。我给了你多少次机会呢？要改早就改掉了，
现在让我如何相信你？你才是对我最好的，我希望可以挽回你，也希望你能够重新回到我的身边。女生一直认为男生是自私的，可是为什么他们的恋情还能坚持到今天呢？让我们掌声请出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王29岁，来自安徽，是一名销售；女嘉宾小曾23岁，来自湖南，是一名服务员。来，有请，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主持人好。一个安徽，一个湖南，怎么认识的？我们是那个通过 QQ 认识的，从网上。那会儿特别流行偷菜嘛，然后从那个 QQ 达人上啊加了很多那个，就是说很多友人，然后那会儿跟他聊得特别好，就见面了。见面之后也感觉也挺对胃口的，所以那会儿我俩就在一起了。但是他之前真的对我挺好的啦，不会像他现在这样自私自利。他老是说我自私，我只是有一些细节方面做的确实有点不到位，但是我有感觉。你觉得有点伪？条件你也知道的，然后我这个人本身话就少，性格有点木，你也应该知道，能理解。其实他还有很多事情，就有时候那种小细节，我要跟他打伞的话，他总是可以让我的半身淋湿，你知道吗？就是你们俩合打一把伞。我跟他讲一次两次，他会打过来，但是3次4次，结果呢，他还是要。其实有的时候有一些小习惯，走着走着人走开了。所以你总是在为你的这些自私去找借口，你知道吗？老是说我自私，你怎么不说你来我们那地方的时候有一次把手机给弄丢了？我给你买一个手机，我也二话没讲。得了吧，我就知道你会讲这事。因为真的，只要我们俩一吵架，他就会拿这件事来跟我说。他从来没有考虑过我在这4年当中都是我坐着那个火车，摇着小火车，有时候真的坐得腰酸背痛的。跑过去熬夜，或者是我辛辛苦苦从这边买了特产给他带过去。4年一直是你看他，你计算过基本上大部分。你计算过这4年你看他多少回吗？我真的没计算过，但每一年差不多也有15、16次。最搞笑的是什么？他生病的时候，他跟我说，亲爱的，我就是说可能感冒了，或者是说有点哪点不舒服，现在挺需要你的。然后我跑过去了，可结果呢，我生病的时候呢，他真的就会拿这个工作去挡他的理由，他就会觉得。我也你喝喝水就好了。我说，我想说，你水是万能的吗？我经常也是陪你一煲电话粥煲很长时间的。那你心情不好的时候，我在上课，我去跑到那个楼道上跟你一接，就是接1个小时，我也从来没有埋怨过。我心情不好的时候呢，我说，亲爱的，你陪一下，我真的心情很差。你说，你睡一觉就好了。姑娘，我问一句啊，就是这么不开心，如此之辛苦，怎么就坚持了4年呢？因为他是我初恋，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挺，也说也挺好的，所以我想能够给他机会，能够改正过来是最好的。像借钱那事儿吧，我怎么又跳到借钱了？因为我俩分手就是因为这事儿，可能就是你们俩分手了。对。那你们今天来干嘛？是，你不想分是吧？嗯。就他认为分手了，你觉得还没有，是这意思吗？其实我一开始挺生气的，确实是挺生气的，但是后来我觉得。我想想，反正想到一些过往，我都觉得他对我其实挺好的。哦，我确实有的做的不对的。所以你想挽留是吧？啊，那接着说分手吧。为什么分手？借钱。对。他问你借多少钱？2万块钱。我到那会儿，我大学刚毕业，其实我真的也没有。但是我上大学那会儿的时候，我也因为我没有让他跟我买车票，基本上我自己买的，我就会去坐
发传单啊，或者是说那种促销啊，我会去攒一些钱。其实我真的我要咬紧牙关，或者是我找我爸爸妈妈拿点钱，我是可以拿给他的，因为他当时也其实是这样的，因为当时和我表哥自己等于是投资了一家那个建材店。七月份，因为就是很多客户的拖欠问题，我这边资金周转非常不利。是2015年是吧？对。2015年，我想你到现在都还没有明白我为什么不借钱给你吧？那你当时反正确实我你也应该知道我这个人，我基本上就是说我没有到万不得已的时候，我从来不轻易跟人开口。你也几乎当时我跟所有的朋友还有亲戚能张嘴的我基本上都张了嘴，我找到你你应该知道我已经实在没有办法了。我不借钱给你，我只是希望我们两个能够结束这个异地恋的关系，你能够到长沙来，我们俩能够就是说开开心心的平淡一点的，就是说这样过的小日子挺好的。 我就在那个店里面投注了多少心血你心里应该清楚，对吧？那你有理解过我在室内里面为你付出的辛苦吗？先别吵，先问清楚啊，他问你借钱你没借给他，对，是这意思吧？对。你的想法是通过不借钱这件事儿把他从安徽逼出来到长沙去，这是你的想法是吗？对。你的有的时候想法就是很幼稚的。你就我们不说，先不界定啊，他没借给你你就很生气是吧？当时没有生气，他说话有点过分。他怎么说？他是说我在那边肯定是混不出人样。店里生意怎么样啊？跟他分手两个礼拜之后我就把店关了，盘出去了。那你现在做什么？我现在在做销售。又干回本行了。所以女生现在在心里面觉得他还是你男朋友吗？其实我现在也不太清楚，因为我觉得这四年当中我真的也给了他很多机会，希望他能够就是说稍稍的改变一下。我并没有说让他，其实恋爱中是相互尊重的，我只是希望他能够对我好一点。刚才你有说到说希望结束异地恋是吧？对。是希望他去长沙是这意思吗？那你为什么不愿意去合肥跟他一起？因为当时的话我觉得他在这四年当中都这么自私自利，我在安徽也没有亲人也没有任何一个朋友，我觉得他不可能会改变。我只是希望他到长沙来之后如果能够有一个改变，我也到了结婚年纪啊，我觉得可以行了合适了，我也会愿意跟着他去安徽。理解了。我问你啊，等于现在过了这么两三个月了，你现在想挽回这段感情是吧？那你愿意去长沙吗？其实这么长时间我也想了，他确实对我挺好的。哦，所以你愿意去是吧？对。不是因为说走投无路了吧，迫不得已了吧？那倒不是。去投奔吧？那不可能。真的我给了他太多次数机会了，他一直没有改变，我真的到现在我也不敢相信他以后会有一个很大的改变，我觉得我肯定还是需要想一想。其实说白了就是今天你能够站在他的对面给他这么一个机会，是因为你心里还没有其他的人，对吧？对。女生处在一个进退两难，四年来的种种让女生觉得心寒，男生又觉得说女生确实对我很好，又遭遇了这么大的人生转折或者困难期，这段情感还能挽救吗？听听老师们的意见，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所有的初恋对我们来讲都是美好的，但是往往有大部分的人，应该说绝大部分的人都没有办法跟初恋在一起，因为初恋有些时候就会看走眼，我们想要的和现实的就会有很大的差距。我们说有些时候异地恋从一个侧面来看，它可以衡量谁爱谁更多一点，因为如果我愿意去跟你真的朝思暮想在一起的话，那可能我爱你会更多，但他从来没想过，包括你去看他，包括他其实可以选择到底是在长沙工作还是在合肥工作，他都选择的是以他自己为中心。所以一个既然以自己为中心的男人，你要让他把你当做中心有一点难。爱是可以在那个地方的，曾经爱过也在那个地方，但是能不能继续相爱靠你们自己来决定。男孩，你说句心里话，他不借你那两万块钱你的店关了，他如果借了你两万块钱你那个店关还是不关？也是有关。这两万块钱呢打水漂了吧？所以啊，在某些方面来说其实这个女孩比你要更成熟，你真的觉得自己具备高高在上的优势吗？没有想过。没有想过，但你是这么做的呀。浪漫的事儿会不会做？主动的事情会不会做？就是自己不愿意去做嘛，对不对？
人家分开了，你傻了吧？现在想清楚谁对你好了吧？这女孩好吗？好，好吧。那今后你们俩想怎么相处呢？你还是在安徽吗？她在长沙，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解决吗？想过。我觉得第一取决于你们俩能不能在一起。你先客观地认识自己，自己没那么强，别装得那么成熟，别装到自己高高在上的样子。如果你真爱这个女孩，你就多为她着想，多关心她怎么样，先解决是否两个人能在一起。我建议你去长沙，因为安徽反正混得也不好，对吧？去长沙闯荡一下啊，这个有这个女孩在啊，对不对？然后你们俩相处的时候，你一定要多制造一些浪漫，对吧？多关心她，她要的就是这个。所以解决了异地恋的问题，然后再解决你在这个爱情当中相处的这个高度的问题，我觉得你们俩还是可以的。从长沙到上海1100，而不是从他那儿获得鼓励，所以他有一点评价你，我认为大概是正确。一个在爱情生活当中不懂得如何去维护自己爱情和分析对方付出的人，也不可能混出一个什么人样。因为你做任何事情没有坚持，没有真心的付出，这是我最看不上你的这一点。很多事情错过就是错过了，生意错过，摔倒可以重来。对一个人的爱恋错过，真的只能是错过，留点遗憾吧。遗憾有的时候其实是一种美丽。时间留给你们自己，黄金60秒。一开始的时候确实我走的时候我确实挺生气的，后来想到的都是你当初点点滴滴对我的好。我知道你现在可能应该确实挺恨我的，但是我希望不管最后怎么样，希望能原谅我。我想我还是需要一下考虑吧，真的觉得机会已经给了你太多次了，我真的我也不能保证以后我们两个在一起你就会可以，所以我需要想一想。尽量的啊，谢谢两位，回去都慎重的考虑一下吧。啊，男生那个道歉还是挺好的，考虑一下啊。好，请回，谢谢你。药宝师医卫师马上回来，请开门。或者到易贝师线下销售网点进行报名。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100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预订卡领不停。关注我们的节目信息，请大家关注新浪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欢迎大家登录优酷、土豆、腾讯视频、搜狐视频、乐视网、 PPTV 剧一、爱奇艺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传递